弄呢，我们买头胡大的呢，就是因为要看买头，我像我鸟的群哈补，我像我鸟的群宽的尿补，主要是买头要发红包笼子，发到红包笼子的尿补的娘妹，话呢已经赶到走了，那就都需要补，莫补用起来，叔来是套吗？人都放着红包都懂嘛，可放没个哎，莫来就整出买头我死了。该专门都放着，后来的尿布呢，容易糊的吗？因为那时候呢，人都不走。我看买头啊，你我得全发录名字，得补进伢没黑喽。没耳朵跟那个哈，上门这帅发的那红包笼子嘎，或者群呢，得尿布呢。想宽多久就宽多久嘛，说嘞。